号外号外，加拿大籍歌手贾斯汀比伯换新女朋友了。1月4号，比伯和女友贴面接吻的照片被曝光，首度承认恋情了。照片中比伯戴着棒球帽与女友接吻，并将手放在女方露出的一截小腰上，甚是抢镜，完全不畏惧旁人眼光，似乎已经下定决心要公开这段恋情。而另外一张照片中，比伯则酷酷地看着镜头，女友则从后面拥抱亲吻着比伯的脖子，看来这两人已经难舍难分了呀。而早前两人一同外出的照片里面，两人都戴着棒球帽，19岁的海莉鲍德温一双修长的大腿更是抢镜。据悉，女友海莉鲍德温今年才19岁，是著名演员亚莉鲍德温的女儿，两人在恋爱之前已经是多年的好友。而早之前，贾斯汀比伯曾与塞琳娜热恋多年，两人分分合合，只是剪不断理还乱，一直到去年女方找的新欢，两人的恋情才画下了句点。从那以后，比伯的绯闻不断，似乎女友人选也一个接一个，但他都没有承认过，这是他自塞琳娜以后首度承认的女友。不过看两人那甜蜜的微笑，也知道两人的感情非常好了咯。不过此消息一出，比伯的粉丝应该被虐到了吧，姥姥似乎听到了心碎的声音。芒果捞新闻，从好友到女友，比伯你幸福就好。报道。